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们。59护甲呀，嗯，护甲高吧。真正的嗜好从来不会动摇。来吧，吞吹，打不过好像，有点厉害。插个眼儿。他都没有技能了，他是舔不过我。又一顿美餐。回家了，打不打个爆破呢？其实可以试一试。来一个攻速海吧。哎，算了，这把还是布甲海要好一点。咱先来个小反甲，再来个红宝石。我再给你们科普一遍，塔姆现在被动只能用一个技能。如果塔姆被动啊，假如说三层了，你现在给他吞了，吞完以后你就 Q 技能就无法眩晕。如果你 Q 技能晕他，那你就没办法吞，明白了吗？明白明白。多长时间了？都半拉月了都。我觉得你天天直播拉屎不太好。我可没有啊，我都是观播的。让我们敞开了吃，放开了吃。约个 Q， 现在等他啊。吞
飞。我们已经其实有点无敌了，要不咱攻速还来吧，已经是有点无敌了，打的盖伦谁的，谢谢 BIS 啊。打我吞吹，我泡泡快跑，没事问题不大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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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耶，回家了，谢谢工头吴彦祖，谢谢工头吴彦祖，来个攻速海，老铁，我觉得这玩意儿出个蜡石之牙是不是也挺厉害的？别秀了！哎呦，我漂亮！点赞啊！愿你的灵魂，最终每个人都会在下游。这蓝枪怎么回事？我是不是得舔你了？走，我们去舔蓝枪去。河流之王，点着了，不追，给我杀杀杀杀杀，被我舔着了，走不了了，烟雾弹漂亮漂亮，哎，下路滑板鞋可以舔，走，掉弹，呀，你咋下去了呢？没事，你大过来呀。你这，我一直从中路舔到下路，我杀，漂亮，漂亮，你真可爱，八百五，八百五十块钱。想玩不？谁想玩不？他咋这么贵呢？滑板鞋，滑板鞋挺贵呀，我都没发现。吞推一百块钱了，我们已经有点无敌了，谢谢南宁汉的粑粑人，谢谢南宁汉的粑粑人啊，谁的传送啊？吞，推，我死不了。哎，剑圣来了，等一会儿技能啊，来让他抠。哎，吞推，漂亮，你是不是想按666，然后发现好像有人帮我，你就没摁。
真美味。抢戏了啊，这老哈子。救救！快救救！你打吧，打吧，我回去了。他有大宝剑，不好，不好打。你一个斩，我斩死了。如果这个样子的话，我们可以来一个攻速。下路怎么回事？滑板鞋好像有点无敌了。哎呦我这死了。中路应该不用我们了啊，现在主要就是滑板鞋有点厉害。有点害怕他们家下路会来呀，我们扛塔没办法一打二，但不扛塔一打二应该是没啥太大问题，只要把这塔一拆我们就无敌了。走去中路去，找到盖伦。 Hello，吞飞舔，哎呦我这家伙，河流之王来啦。瞧不起我，我不舔你们，吹，他敢瞧不起我，又是你剑圣，来呀剑圣，上个剑圣，给个红吧剑圣。我没打过他，哎呀，可恶！我居然被剑圣给杀了，这就叫耻辱！这是我们身为鲶鱼的耻辱，耻辱啊！炖感觉有点炖早了，再稍微炖晚一点好了。炖早了，着急了，进入西地了。破败，你过分了，我没过分呢，我破败。那您这攻速快的杀人，不就得破败吗？可以再来点右装了，反甲、板甲、蓝盾，刚不是攻速海，刚才是攻速海也不是攻速海，布甲海呀，刚才是布甲海也赢了。哎呀，去波下路，
大招的这个范围啊有点近。哎，河流之王来啦！被我舔着了，我杀，把滑板鞋，抢人头，呸！没抢着，可恶，简直可恶！下回还是慢点蹲啊！把中路的蓝枪给我杀了。哎，什么意思啊？我兵呢？我吞的兵哪去了？这俩人啊，二打一打不过，打不过剑圣。送完滑板鞋送剑圣了，太难了，先打个小龙吧。差一丢丢啊，这怎么能差一丢丢呢？还是盖伦这个技能太恶心了。那盖伦一个斩杀真实伤害480，没有这盖伦的伤害其实也行啊。哎呀，肚子疼是。河流之王来了，推哇，我感觉我遇到克星了，我们好像没有办法能打得着他。我们好像遇到了克星，兄弟们，这玩意儿呢，这滑的移动速度有点快。谢谢天伤 JBB。这得单带了，我一看呢，来一波吧，复仇之矛的红 buff 能不能给他拿掉？哎呀，关键我杀他还得杀锤石，你不杀锤石，那锤石给灯笼，那锤石给灯笼你就打不死他。把眼儿排了。蓝枪2-7把我们家瞎子给杀了，坤飞起，支援一波吧！河流之王来了，吞，
分错了。哎，可以打大龙哎！可以打，可以打，可以打。快来薅着！滑板鞋一个人过来，再打。不过没关系，龙应该是拿下啊，剑圣来没有用，直接被我舔死。还好这把俺们家蛤子跟佛爷哥还行啊，压了。我这还出点啥呢？出个蓝盾呢？还是冰心儿呢？我先把环甲出了吧。聚酒啊，聚酒，其实不太用得上啊。我现在伤害够，就我碰不着人儿。哎，锤石！你看我碰不着人儿。吞！这薅着我不给他吞，薅着死了。黑中吧，零换五，蛤子这波玩的好，没有这蛤子，滑板鞋死不了。走，上车。啊！呸！那这个那啥呢？这是你大招吗？不是啊，这是我小技能，我还可以给他吞了。呸！啊，这不是我召唤物，他给惩戒了，反正哎呦我滑板鞋出巨囧了，你俩这吞推。哎，剑圣，剑圣，我剑圣没扣着，剑圣舔没舔着他，没定住。我是不是斯盖伦大了？俺们家这佛爷哥跟蛤子肖带呀，一个人头没有，没有，那没办法，尽力了。160万的人下了，我不可以，我倒是抢，应该我没法抢，咋抢？我抢不着你，我怎么抢？你说，那佛爷哥跟那个薅着伤害高，我们这后边这玩意儿就是打工人。